我是一个很害羞、很内向、很没自信的人，很怕人家看你。一上台紧张到一句话都讲不出来，别人把我的台词讲完才继续往下走。看到慈青每一个在台上完全的展现自己，那看了自己也觉得很羡慕，好想要跟他们一样。然后那时候就种下一个种子，说好，大学我也要参加慈青社。第一次可以拿到，就可以拿到12,000的奖学金，那对家里的那个租金还有生活费就可以有一些帮助。看到台下的人呢，很有笑容，就会让你觉得，就算我错了也没关系，因为我觉得在慈青里面有很多爱跟包容，对，然后越来越敢讲话。我们呢要想办法让这个物资可以再利用，所以呢，那导览的话就是我们跟小朋友互动，带给他们一些蔬食啊、救地球啊、环保的概念啊，透过导览的方式，让他们很轻松的就可以把这些东西带进去，然后又可以让他们很快乐。2.7个，我会拿去再利用，会拿去再利用哦，给自己掌声鼓励一下。那现在这样子变得有很有信心，然后敢跟大家分享之后呢，我就觉得我的影响力好像可以再大一点。我希望，因为我希望我的人生是可以有价值，可以付出一点，是为别人，让自己的生命可以更丰富。大家这些点滴的爱心啊，那最后都会到全世界。